小优男友小剧场丰富，过夜前先信心喊话。我的男朋友，他每次带我去他家的时候，他第一件事情冲到厕所收牙刷，对对，或是有别的女生的什么用品，他可能是打开厕所，然后照镜子。问自己说：“你确定真的是小优？你确定你真的要带小优回来吗？”还要跟自己信心喊话。我已经在一起了。自己说今天没别人的，今天菠萝蜜啦。你应该太恼火。阿弟的车祸吧。今晚九点，同学来了。